Hello，大家好，我是刀哥。今天是2021年的4月16号。今天我给大家分享一个事情。因为我今天早上在那个手机上准备下载那个电子发票，然后突然登录这个邮箱的时候，密码记不得那个QQ 邮箱的密码了，然后我才想起可以从 QQ 上去登录，但是我找了半天，我的手机的 APP 上居然没有手机 QQ， 但是我才赶紧重新下载了一个手机 QQ 的那个 APP， 然后重新登录，但是密码也忘了，然后我又找回密码，然后又从手机号各种，然后最后找回了密码，最后把手机 QQ 登录了。这个话题呢是什么呢？因为其实 QQ 这个软件的话，伴随了我们很长一段时间，但是不经意之间，居然我已经这个手机我基本上用了1年了，我的手机上居然没有下载手机 QQ， 这个让我非常的感慨。为什么呢？因为我们以前在没有微信出来的时候，我们可能主要的聊天工具就是 QQ， 包括我们以前玩户外的时候啊，主要的那个沟通的联系啊、发表图文啊，都是靠的是那个论坛，就BBS。那么随着时代的进步的话，你看现在微信成为主要的聊天工具了， QQ 的话已经被人遗忘了。现在的话，自媒体啊、短视频啊这种模式，就已经取代了传统的图文，包括论坛这种沟通交流的方式。再加上现在自媒体的这个推荐的机制，比以前我们论坛上发表的文章的话，可以获得更多的浏览和推荐。发表这个感慨，就是时代是在进步，而我们的话很多时候不得不去适应很多新的东西。所以我今天突然我就想分享一个这个视频，就是你的手机上的话，是不是已经也是跟我一样没有手机 QQ 这个 APP 了，然后已经很久没有用过手机 QQ 的话给我们的 QQ 好友聊天了，沟通交流了。所以这个事情的话让我心里面特别的感慨。曾经的话，我们把它作为我们最主要的一种沟通的交流方式，包括视频通话。你看我们以前的话只有语音通话后来的话慢慢的手机上可以支持有摄像头了，开始就是视频通话，包括现在的话微信也可以视频通话。科技在进步，时代不断的在进步，我们呢也只能跟随着这个时代的脚步，跟着这个时代的这个滚滚大潮，随波逐流，应该是这样的。那么我们以前的话最喜欢玩的是什么呢？就是我们在各大论坛发表自己的文章。你看我以前的话在那个乐遗族这个里面发表的文章是比较多的，因为喜欢写作嘛。我记得我在乐遗族上的话应该有10篇以上的精华贴，然后我在我们本地的这个户外的论坛上的话也做了很多年的版主。最后我们自己玩户外的时候也曾经自己掏钱建立过一个论坛，当然后来也因为没有钱维护嘛，因为没有资金、没有收入、没有资金支持它，后来这个论坛我们也放弃了，没有维护就已经消失了。包括乐遗族里面有一个板块，其实我的房车的话也跟这个论坛有关系，因为乐遗族上面有一个板块叫四海为家，这个板块里面的话就是讨论怎么改房车的，那里面牛人多得很这里面呢就还有一个大家都很熟悉，现在也是我的合作伙伴，就是阳光。我跟他其实结缘也来自于这个乐遗族四海为家这个板块。当时我也是在看他的那个我记得他那篇帖子叫我的大通我做主，应该就是这样一篇帖子，就是他第一辆房车的自己改这个房车的一个经历。后来的话他逐渐的在这个四海为家这个板块里面就慢慢就有名气了，然后也后期也帮车友改了很多车，包括最后他那个大通要卖的时候，我也是通过这个乐遗族这个四海为家这个板块看到的。但是呢当时因为我跟他联系的时候，这个已经有一个车友好像是从武汉还是哪里就已经坐火车过来了导致那个车我就没有买成。这个交流的工具给我们带来了很多的乐趣和给我们留下了很多美好的回忆。那么镜头前的你有没有这种经历，就是你以前曾经很喜欢的沟通工具，比如说 QQ 比如说论坛这种经历有没有已经被你遗忘了？你也很久没有去里面看看有没有
回复啊，或者你的文章有没有人看呐、或者有没有评论之类的这种有没有？包括我们还有什么微博？你看我的微博里也是，我的微博的话也是有2000多的粉丝，因为很多年了已经，但是我也基本上没有怎么去维护它，慢慢的就已经疏远了。今天是有感而发胡乱说了几句。如果您有类似的经历，请在我的视频里面后面留言评论，谢谢大家。